启禀王爷，胭脂铺的人说没见过杜姑娘打扮的人去。退下。是。死丫头，竟然敢跟我耍花样！混账！公子，真的是你！公子，双儿终于找到你了。是你。你怎么来京城了？自从那日与公子一别后，双儿的三魂七魄都在公子身上。双儿一直惦记着公子，茶不思，饭不想，也不再见其他客人。妈妈把我赶了出来。双儿一直都在流浪，走到京城已是身无分文，所以只能在这酒家做工。双儿四处流浪，身边也只有这金龙佩伴身，纵是再困苦，也从未动过他的念头。只想有一天能当面见到公子，亲手将这玉佩奉还。真的是苦了你了。双儿不苦，双儿今天已经见到了公子，也是达成心愿。双儿此生无憾了。公子，双儿就此拜别了。等等。风筝怎么断了？这怎么办啊？这是好事啊！记得书上记载，有些地方的人放风筝，专要剪断风筝线的。这样呢，风筝就会带着霉运飘远了。晴柔，这说明你要开始走运了。呵呵，遇见你我就没好运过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我的意思是，现在风筝断了，还有什么好玩的？等一下李章过来，自然就有好玩的了。就你会卖关子，切！表哥哟，时刻都忘不了你的表妹啊！表哥，这就是你说的好玩的。王爷，杜姑娘刚刚到府上找您，见您不在，便询问我您的去向。我也是没办法，只好告知了您的行踪，请王爷恕罪。罢了，来都来了，李章，你先回去吧，我们去前方琅琊台休整一下。是。小心点行吗？知道这琴有多名贵吗？有多名贵？是绿蚁琴还是交尾啊？这么说，晴柔姑娘对古琴有如此的见识。那不妨让我等见识一二。谁规定见过猪跑就要吃猪肉啊？不行就闪一边去。
余音袅袅，绕梁3日。几日不见，表妹的琴艺又精进了不少啊。大哥啊，你听得出好坏吗？我是粗人一个，怎么会懂得琴瑟音律啊？表哥，你上次说要教我那首古曲，趁今日雅兴，教与我可否？今日高兴，就教与你好了。好啊，好啊。好听，好听。表哥，还记得我们小时候经常一起弹奏吗？不如今日我们就试一下，合作一曲如何？还4手连弹，你以为你们是朗朗周杰伦啊？切！别以为皇上赐婚了，你就可以飞上枝头变凤凰。我们的感情是你比不了的。表哥现在，估摸也就图个新鲜。就跟这根香蕉一样，不新鲜了，也就只配扔掉。也对，也不知道是谁为了图个所谓的新鲜，就把那么多年的青梅竹马给扔掉了。你这青梅竹马到底多无趣啊！啊！我撕烂你这张嘴，让你逞强！嫣然，嫣然，嫣然，你先下去。是。嫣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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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嫣然。表哥，嫣然，为何会失足落水啊？是他推我下去的。我推你，就是你！你见我与表哥有说有笑，这心生不忿，就想置我于死地。我懒得跟你们解释。想不到你这女人竟然如此歹毒，就想置我于死地！叶青哥哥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你好了，宁浩在，起身回府。是，走吧。
名号。王爷，您这是？本王考虑了一下，还是由你护送嫣然小姐回去。这还不快去！是。离杜甫还有一段路程，嫣然姑娘还是将衣服披上吧，以免着凉。哎呀，拿开！本小姐怎么能穿这等粗劣的衣物？都是那个师妹说的小贱人，不知给表哥灌了什么迷魂汤。等我逮到机会，非扒了他的皮，抽了他的筋。小姐身为相国之女，言语却如此粗俗，实在是有伤大雅。你一个粗人也敢教训本小姐？尹某虽是练武之人，却也随家父学得不少为人处事的道理。你爹也是个粗俗之人，给我爹连提鞋都不配。你竟敢侮辱家父！哼，你一个看家狗也敢放肆！你什么你啊？外厅给我滚！哼！你给我回来！等我走！是。哎，等我回来！回来！以后，你给我站住！回来！你为什么要跟着我？为什么不送你那个表妹？我知道你们都觉得我可笑，反正我说什么你们都不会信，无所谓。我若是不信你，为何要与你同行呢？你肯定是憋着什么坏欺负我呢，好为你的表妹报仇。是因为我相信你。你看到那只香蕉皮了？香蕉皮？什么香蕉皮？嫣然跌落，我也不好责怪她欺骗主人，所以只好让你受委屈了。但我知道，你绝不是那种心肠歹毒之人。喂，冰块脸，我承认，上次你在御花园救我的时候，我心里确实有那么一丢丢的感动，但是只有一丢丢啊。可是从你今天救表妹的事上看，我仿佛看到你上次救我的样子，神情那么紧张。我觉得我们两个在你心里没什么区别，都是一样的。所以你之前说什么只喜欢我一个人，我是不会相信的。你笑什么？唉，本王以为啊，好端端的就能从狼牙台上跌落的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之所以冲了出去，是因为我以为跌落的人是你，明不明白？啊？你总是追问我，为何不放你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的确是要报仇。你看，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。只是这个仇呢，不是因为你砸伤我，或者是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对我无礼，而是因为你夺走了本王的初吻。等等我！尹晴柔啊，尹晴柔，你是怎么搞的？你不会真喜欢上那个冰块脸加面瘫了吧？不行不行不行，这种想法太恐怖了。我的目的呢，只是为了尽宗祠，对，尽宗祠，尽宗祠。尹晴柔，尹晴柔，你喜欢的应该是独孤园那种暖男才对，他才是标准的好男人形象。你要记清楚了，你喜欢的是独孤园，喜欢的是独孤园。
是他吗？独孤，是你吗？青柔，我这么晚来找你，可不是喝茶吃点心的。没事儿，你干你的，我忙我的，看见你我就开心。哎，对了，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只要你需要，我随时可以出现在任何地方。我想这世界上还没有你独孤园去不了的地方吧？不，有一个地方，怕是我无法触及。哪里啊？你心里。走，走了仙妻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为了你，独孤愿以身试法。哎呦，我暂时不能走。难道你真的就那么想做这个王妃吗？王妃什么的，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要有漂亮衣服穿，哼，谁不想当呢？你说是吧？原本以为我心目中的尹清柔姑娘与旁人不同，看来是我独孤看错人了。既然这样，请灵七王妃恕罪，打扰了。独孤，我真的是有不得已的苦衷的。哦，那是什么？我不能说。告辞了。哎，独孤。哎呀，尹清柔啊，尹清柔，要是宗祠里的东西不能帮你穿越回去，你一定会后悔你现在的决定的。夜色已深，也不知道杜嫣然回到府中没有。谁？独孤远？难道是去找晴柔妹子了？来人！少将军有何吩咐？派人去看看晴柔妹子有没有事。是。死尹好，臭尹好，竟然把我一个人丢在这儿，气死我了！我与你们无冤无仇，你们不要来吃我啊！谁来救救我？救命啊！嫣然，不要不要不要！是我啊，嫣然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
来来。